平安，欢迎收听迦南之声，我是刘应艳牧师。3月20日，我们与撒旦的距离。经文记载在约伯记1章6到12节。RPG 我们要祷告的经文记载在雅各书4章7节。所以你们要顺服上帝，要抵抗魔鬼，魔鬼就会逃避。因为注射小儿麻痹预防针，反而罹患小儿麻痹的少女，她从18岁开始不断读约伯记，就是因为心中常有下列的疑问：天上的一幕，神的一句话，夸赞了约伯，就遭到了撒旦的嫉妒而被攻击。撒旦攻击约伯，我们无话可说，因为这常是撒旦的个性，他是永远与神作对的。然而神不是全能及公义的吗？撒旦想攻击约伯，神竟然就容许他去做，这不是神太软弱了吗？神为何不能保护我们呢？神竟然因撒旦的1、2句话就被煽动，这么容易上当，就容许撒旦去攻击约伯吗？若是如此，我们每一个人不都要人人自危了吗？若完全人却要遭遇如此大的祸患，我们还要做完全人吗？一定没有人会愿意做完全人的。哇，这有好多的疑问，你有数过吗？多少个疑问？对，我想你已经猜到，这个18岁的少女，她从会思考以来，一直有这些疑问不断的出现在她脑海里，特别是在她遇到没有办法面对的情况。这个18岁的应验牧师不断的跟神来摔跤，就是我每一次看到约伯的今天这段的经文就是有一天天上的神子们侍立在上主面前，撒旦也在他们当中。上主问他，就问这一句：你到哪里去啊？撒旦说：我漫游地上，这里走走，那里走走。上主就问：你注意到我的仆人约伯吗？世上再也没有人像他那样，他是一个正直的好人，敬畏我，不做任何坏事啊。撒旦回答：要不是有利可图啊，约旦还敬畏你吗？你时常保护他，他的家和他所有的一切，你赐福给他，使他事事顺利，他的牲畜满山遍野，不可胜数。现在你若把他所有的都拿走，看他不当面咒骂你。上主对撒旦说：好吧，他所有的一切都在你手中，由你摆布，只是不许你加害他本身。于是撒旦从上主面前退去。这几节经文常常出现在应验牧师的脑海里，我也会想象我那一批得同样是打那种预防针的人，他们是不是跟我一样会想这些问题呢？您知道吗？即便我现在已经是牧师，当我遇到我没有办法承受的时候，这些问题还是会浮现。尤其什么时候？我记得当我要去考，很年轻的时候，我要去考公务员，因为我们的同学他们都去考，他们说邮局很好，可是您知道吗？邮局有一个限制，小儿麻痹、行动不方便的人是不能考的，警察也不能考的，护理师也不能考的。是那时候心中就会有这些疑问，抗议也好，就会再次想起无语问上帝我想你们都知道，
去年钟贤哥脑溢血之后，台大的医生那时候就断定说，跟我的第二个儿子说，你爸爸终身要有人陪在旁边，但不会是你妈妈。这什么话呢？这个听起来这么怪怪的但其实他的意思是说，因为你妈妈小儿麻痹，其实他自己应该说自身难保了哈。扶你爸爸，到时候两个人一起跌倒，本来不会跌倒也一起跌倒，但这个时候心中就会说：主啊，主啊，主啊！我记得去年的大概是这个时候有一次第3场，我在主持第3场的时候，带领敬拜的同工，也是我们现在真理主长老，他带的这一首歌，我反复一直在听。主的爱如今围绕，充满我的心深处，我心受的伤痕，求你来医治。主的爱如今围绕，充满我的心深处，我心中悲伤叹息，已经离去。破碎的伤痕，主用全能的爱来医治我，在我的心灵深处医治触摸。全能的救主耶稣，你大能的爱围绕我，我心灵所有的伤痕完全被医治。亲爱的弟兄姐妹，我时常听这首歌，但我也因为听这首歌，我不断的常常会掉眼泪。你会说，因为牧师你没有信心，你一直唱这首歌，你又一直掉眼泪，那这首歌哪里有被医治啊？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有太多真的不明白，但因为牧师要说，或许现今我不用明白，我只要相信这位上帝，爱我的上帝，爱我的天父，他有够用的恩典，他知道我前面的道路，我不知道没关系，明天将如何，我可以不用知道，但我要尽心尽力规划准备完全的信靠，做我人能做的，我人没有办法做的，就由这位全能神他来做，好不好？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的人生中真的有太多我们想象不到的事，尤其我们年纪越大，我们所遇到的事情会越来越多，越来越没有办法让我们明白，因为那不是在这世上的逻辑是可以推算的。神的恩典，那白白恩典，不仅仅是祝福，更是关系，好不好？这是我们今天要默想的。我们跟着神的关系够不够信靠他，知道发生在我们身上的事一定有重要的原因，而这重要的原因是神要赐福于我们，过程中会有许多掉眼泪的事，许多辛苦的，但神总是会有办法的。不断的神要问我们，我们是爱神呢，还是爱神的祝福呢？如果神不是世人所看的祝福，而是神眼中的赐福，我们还爱他吗？苦难来，
会破坏我们跟神的关系吗？人生的旅程有主与我们同在，我们或许还会害怕，但我们知道我们总能过去，真的总能过去。即便我们人生走到最后，是我们的身体消退销毁的那一天，那也不是结束，而是那是一个转变，因为我们有天家可以回的。好不好？我们一起来祷告。主，谢谢你，主，你的爱如今围绕，充满我们的心深处，我们心中受的伤痕，恳求你来医治。我们心中悲叹悲伤，主你来带领，主你来医治，你用你全能的爱。谢谢主陪伴我们，使我们有盼望，不至于羞耻，因为所赐给我们的圣灵将你的爱浇灌在我们心里。谢谢你永远不离弃我们，你的意念是要赐福于我们，你的意念是要给我们你的平安。我们这样祈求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音乐牧师祝福您，今天紧紧抓住这位神哦，让我们跟撒旦保持距离，最好不要见面。我们下一次见哦。